哦。然后拍的时候他才会在摄影机前面出现。所以基本上没有太多的交流。因为我印象当中他可能。抱歉。没关系，没关系。赶紧擤一下鼻涕。对，抱歉，有点严重，有点。好，我们要那个经纪公司哈，好好的要来带他去看一下医生，然后好好的吃一下药，好好的休息。好，我们来。OK， 看到了。走到一半突然打喷嚏。我当时到那个很，我闻香。